Hello， 各位，欢迎收看今天的 Max TV。今天是星期天，今天我要去市里面呢去上课。今天天气非常好，所以想用我的 iPhone X 给大家做一期 Vlog。那么刚好圣诞节也快到了嘛，没错，因为悉尼各大的主街、各大商场啊，都已经把圣诞树呢给搭好了。那么今天呢 ，Max 就带你去悉尼体验一下这个圣诞节的气氛哦，看看这边的圣诞节气氛呢跟其他地方呢有什么不一样。那么我现在要去赶火车了 ，Let's go。OK， 各位，在我现在下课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就前往这个悉尼最出名的一条步行街 Pitt Street。Pitt Street 有很多不同的很大的 shopping mall， 像 Myer 啊，或者说 David Jones 都在这条街上面都能找得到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带大家去看一下这个圣诞树哦。哇，现在风超级大。OK， 现在呢，我就来到这个悉尼最热闹的一条街 ，Pitt Street。在这条 Pitt Street 上面呢，有很多卖艺的艺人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有街头艺人在弹卡农。OK， 现在呢，我就来到了这个 Westview， 非常漂亮哦，两边都有很漂亮的圣诞装饰，看到还有圣诞树。现在呢，我就来到了这里的负一层。负一层呢，主要是卖一些潮流的一些商品啊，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，像 Adidas 三叶草这面都有的卖。进来 Maya 的二楼呢，这里面全部都是卖女生的香水啊、化妆品。对我来说不是太感兴趣。对，我很少买这种化妆品啊、香水啊之类的。不过送人是有了。那现在呢，我都还没吃午饭，那么我要去吃一下午饭才行了，有点饿啊。好的，现在我又来到了 Westview 里面。Westview 的四楼到五楼都是卖东西吃的，所以呢，现在我去找点东西吃吧。对，里面的灯饰都非常漂亮啊，毕竟圣诞节就要到了，这边是真的非常热闹，因为圣诞节对他们来说也是像春节一样过年嘛。所以说这时候来澳洲旅游呢，还是蛮好的一个时机啦，因为又可以过到圣诞节，又可以过到跨年。跨年还有烟火，所以今年的跨年呢，我会做一期 vlog， 非常精彩哦，大家不要错过这期 vlog。那么现在呢，我要继续前往五楼，因为五楼真的非常多东西来吃。现在在悉尼大部分地方呢，都有很多非常好喝的奶茶店，比如说这家 Chat Time， 他们的奶茶呢就非常好喝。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今天要吃的东西，没错，今天我要吃的就是天好运，没有想到吧，悉尼也有天好运。OK， 那我们进去吃东西吧。OK， 刚刚呢我就吃完了我的午餐，对，我刚刚是在天好运吃的东西，我点了他们比较出名的叉烧脆皮包。还有一个薏米水啊，其他东西我都吃过，但是我觉得还好，而且很贵。如果大家来吃天好运的话呢，我还是比较建议就吃那个叉烧的脆皮包，还蛮不错的，很香脆，
然后叉烧刚刚好，不会太肥也不会太瘦。那现在呢，我想带大家看一下我们这边的 JB Hi-Fi， 对，就是这家专门卖数码产品的 JB Hi-Fi。OK， 刚刚呢我就带大家逛了一圈里面的 Westfield， 那么现在呢我会去另外一个地方，里面有着基本上是整个悉尼地区最豪华的一棵圣诞树，没错，它就在 QVB 也是悉尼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标了。带你们看一下 QVB 里面那个非常奢华的圣诞树，好， Let's go。带大家进去看一下这个 Victoria Building。OK， 这个就是圣诞树的底部。那么现在我们上二楼，二楼看一下，这个二楼的楼梯也非常的复古。二楼我们看完了，现在我们上三楼，三楼应该就到树顶了吧？哇哦，这个圣诞树真的非常非常大。OK， 那么这周的节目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觉得我身后这棵就是我心目中那棵最漂亮的圣诞树了。 OK， 那么圣诞节快来了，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愿望呢？如果您喜欢我的节目的话，不要忘记订阅与分享哦，我会每周更新。如果你想第一时间知道我更新节目的话呢，不要忘记点按下面的小铃铛哦。我是 Max 马克思，那么圣诞节快来了，先祝大家圣诞快乐吧，那我们下周再见， See ya。